下了。哎呀，你床有点小。我当时就想着买的是单人床。你要算了，我戴一下耳塞吧，要不我怕你呼噜吵到我。我不打呼噜的，你是打呼噜的。我下次给你录音录下来，好吧？你装什么装呢？我都不想说这之前。我是打呼噜，但你打的也不少。我不打呼噜的。那睡吧，睡觉吧。那我关灯了。关吧。晚安。晚安。哎，不要靠太近了。晚安了，睡觉了。